星哟。好的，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你们的科技局 UP 主石星。那么本期视频为大家拆封体验的就是雷蛇家在年末刚刚发布的旗舰款无线游戏耳机雷蛇 Naro 影胶终极版，那也是首次将2块物理的震动马达塞到了一副游戏耳机里。雷蛇称它为 HyperSense 超感技术，以及还增加了 THX Special Audio 空间音效。那它实际的佩戴体验究竟会如何呢？是否能够像雷蛇所宣传的那样打造出逼真的触觉反馈？最终又能否对得起它高达1700块钱的售价呢？那么就废话不多说，让我们拆封体验开始吧。那外包装的话，还是雷蛇一贯的祖传风格，正面印制了耳机的整体外观，背面的话则是耳机的一些特性说明，底部印制了产品的一些注意事项等等的东西。那我们直接给它撕开封贴，就可以打开包装啦。包装顶部还是贴有这个防震海绵，而我们的耳机也就直接呈现在了我们面前。那让我们先把它放在一边，看一下配件部分。首先是一根编织线材的 Micro USB 充电线，这个有点想吐槽，2019年了，求求你们上个 Type C 吧。之后是一根 3.5 毫米的音频连接线，同样是编织材质，镀金接口。然后的话就是雷蛇家祖传的3件套。一副具有 CEO 签名的这个信 ，Naro 影胶的这个说明书，以及里面夹带的一副信仰贴纸，就没有其他多余的配件了。外观方面与之前的北海 G1在设计层面比较类似，耳机 logo 表面以及头梁两侧连接处则采用了磨砂工艺的塑料材质。那这么做也应该是为了控制重量，实测整体重量为431克，在头戴式耳机中比较的中规中矩。在耳机正面的金属网格中心印有雷蛇的 logo， 同时支持 Chroma 幻彩技术，可以配合驱动进行 RGB 调色。头梁部分，梁架采用了铝合金材质的金属拉丝工艺，下方头戴部分则采用了人造蛋白皮加内侧的网格布包裹，同时耳罩部分可以90度的向内旋转，挂在脖子上也并不会出现挡脸的情况。耳罩部分采用蛋白皮质加记忆棉。同时在外侧加入了一层清凉凝胶，那在每次刚戴上它时，会有一种异常凉爽的感觉。长时间佩戴理论上会助于缓解闷热，那毕竟不过只是一层辅助凝胶，所以该热的时候其实还是得热。佩戴舒适度方面，耳机整体采用了包耳式的这么一个设计，耳罩头梁部分松紧适中，不会有任何的夹头感，那也是要比夹头狂魔华硕鹰眼舒适太多了。耳机采用的是 2.4G 赫兹的无线传输，侧面带有一个 USB 接收器的收纳仓，那在延迟方面几乎为零，反正我在 FPS 游戏时是感受不到任何延迟的。收纳仓上方带有一个音量调节的旋钮，左侧带有一个伸缩式的麦克风，并配有独立的麦克风开关按键，同时麦克风顶部带有一个红色的指示灯来显示它当前的状态。至于麦克风的音质方面，我接下来给大家进行一段录音实测。好的，那我现在是在使用 Naro 影胶终极版上自带的麦克风进行录音，同时在使用一款轻轴键盘进行打字，大家可以听一下它的清晰度以及降噪效果。麦克风开关下方还带有一个游戏和语音的平衡旋钮，你可以直接通过旋钮来调节游戏声和语音聊天声的大小，不用再切换到软件里进行各种音量大小的调节。平衡旋钮下方依次是状态指示灯、电源开关、Micro USB 充电口以及 3.5 毫米的耳机插口，插上线就可以把它当做一个有线耳机来使用。续航方面，在我使用无线连接，音量调至 70%， 开启 RGB 炫彩灯并且开启 HyperSense 震动模块时，它的续航是在7个小时左右。那如果你是一个重度玩家的话，基本是要1-2天一充的。耳机也是几乎把所有的功能调节按键都集成在了它的左右单元上，所以即便是你不使用驱动，也基本能完全操作它的各种功能。说到驱动，它也不例外，是使用雷音3，你可以在上面进行各种的自定义调节，在混响器中开启或关闭 THX 空间音效。那关于这个音效方面，我会在后面给大家详细体验。增强界面则可以进行耳机各种声音的调节，以及还可以调节耳机震动的触感强度。均衡器调节界面，它给了游戏、电影、音乐3个模式的预设，你也可以自行手动调节。那这个说白了也就是调 EQ，
没有什么高深可言。右边是麦克风的各种功能的调节选项，以及 RGB 灯光方面的各种调节。电量方面，它仅仅只有一个节能模式的调节，以及一个巨小的电池图标来显示电量。我这不仔细看都没看到，同时也没有百分比电量显示。那你这是驱动没做好，还是怎么样啊？音效方面的话，首先它首次搭载了 HyperSense 超感技术，它可以将声音信号实时转换为动态的触觉反馈。通俗来讲，就是将2块物理的振动马达塞到了一副游戏耳机里，并由内部捕捉声音的波形和频率。而这个振动马达的频率也和传统的马达有些不同，它给我的感觉有点像是 iPhone 上的 Taptic Engine。在实际使用中，它可以将中低频率的音频信号转换为震动触感信号。那我使用一段时间的实际体验，它对于一些特定音乐和电影来讲，确实会有更好的临场代入感。在游戏中，不同声道、不同位置的枪声或是爆炸声等等的音源，它都会给你一个即时的反馈，会富有很强的沉浸感。自杀。那我这么一说，你可能会觉得它是一个非常棒的黑科技功能。对于听一些特定节奏的歌曲、电影以及一个人玩游戏时，它确实能够带来更卓越的沉浸感。但是它会对你耳机发出的所有声音都做一个超感的判定。例如你在看一些视频或是和小伙伴连麦玩游戏时，它就会对一些语音误触发这项功能，很是令人分神。尤其是当你在联机一些高强度的游戏，而恰好你的队友是一个大嗓门的时候，哇，那感觉无法形容，让我恨不得直接切入游戏关掉这项功能了。耳机除了 PC 端，还支持 PS、Xbox、Switch 等等平台，同时你也可以通过有线连接到手机上使用。但是注意了，倘若你想调整我上述所说震动等等模式的效果，都需要在 PC 端的雷龙3软件上进行调试。对于不同时间、不同需求所对超感模式不同强度的调制，在不同设备上切换来切换去，是真的很麻烦了。明明在耳机上装一个超感模式的调节旋钮就可以解决的问题啊，那这点的话也是这款耳机的一个不小的问题。不过雷蛇对于动态触觉反馈这一极大的创新点，我是给予一个值得肯定的态度。好了，抛开超感技术不谈，最后让我们来重点测试一下它的音质以及在实际游戏中听声辨位的能力。首先，耳机的驱动单元是采用了2个50毫米的铝磁铁发声单元，同时还增加了北海 G1竞技版上带的 THS Special Audio 空间音效。那为了给大家有一个最直观的对比体验，身为一个良心 UP 主，我也是又搞来了这个 HandyRack 类似 Studio 一样的 ASMR 专业级人头双耳录音麦克风，它能够精准模拟你的人头双耳进行录音，配合上 PreSonus 的外置声卡，那么它是通过 HandyRack 人头麦克风进行收音到 PreSonus 外置声卡，再由转接线连接到 Mac 上的 Adobe AO 进行无损录音，音频文件通过 Adobe PR 进行视频剪辑渲染，最后上传到 B 站的320K 音频文件就是你接下来所要听到的歌曲录音。由于2次转录会产生2次音染，所以本次也仅为耳机音色音效对比测试，并不能代表耳机真正的原因。对比内容分别用几首定位不同的歌曲，以及在游戏中的听声辨位与脚步声、枪声的实测。对比的耳机有定位为音乐降噪的索尼 WH-1000 XM2， 以及同样为定位游戏售价1299元的有线耳机华硕鹰眼 Strix。 那么我们的影胶是否能在音质与游戏中从其他耳机中脱颖而出呢？建议有条件的小伙伴佩戴耳机观看之后的部分。游戏测试我会在绝地求生中进行几款耳机听声辨位、脚步声等等声音的差距，让我们测试开始吧。
ことで笑い合い同じ夢を見つめていた小さな肩を並べて歩いたなんでもないことで笑い合い同じ夢を見つめていた。好的，最后总结，经过我们上述的实测，可以得知，身为一款旗舰级无线游戏耳机，它不论在游戏内的听声辨位，还是最后音乐部分的测试，效果都还比较的不错。在外观做工设计方面，也是有着雷蛇家祖传的特性，包括 RGB 炫彩灯以及做工设计和佩戴舒适度方面都比较的出色。同时，它还搭载了雷蛇家最新最强的技术，例如这个 HyperSense 超感技术以及 THX 空间音效，都会带给玩家们一个极强的代入感以及沉浸感。当然，也并不是没有缺点，例如它这个超感马达在很多情况下都会被误识别收录震动，比较的惹人不爽。驱动方面的雷云3依旧会有卡顿，以及电量显示方面，个人认为没有做好。同时，在续航方面，没有 Type-C 快充，在耳机全开模式下，也仅仅只有7个多小时的续航，算是一个中等偏下的成绩。同时，高达1700元的售价，也劝退了广大预算不足的学生党。那总的来说，如果你不差钱，想买一个接近旗舰款的无线游戏耳机，那么这款耳机无论是它的做工舒适度，还是它的一些创新性的功能，都会给你带来一个不错的体验。只要你能够忍受我上述所说的缺点。而对于广大预算不足的学生党，我还是建议你购入售价更为亲民的普通版或其他牌子款式的耳机。好了，那么本期视频做到这里，差不多就要结束了。感谢各位的全程观看。那么本期视频如果对你有所帮助，或是觉得做得还不错，可以点一下关注，来一波点赞、投币、收藏，素质3连。这里是诗星，一个游戏、科技、生活区 UP 主。那我们下期见，拜了个拜。